相信大多数 Apple 产品用户对这个图标和声音不会陌生。没错，这就是 AirDrop。AirDrop 已经发布了8年，使用 Apple 产品的用户应该享受到了它带来的无数次便利。AirDrop 优点有哪些？开箱即用，直观生动，传输灵活，可以1对多传输照片乃至更大的视频。这项极为好用的功能，直到最近2年才有对手开始研发类似竞品。但是即便如此，大多数人对 AirDrop 的技术原理仍然了解得很模糊，甚至很多竞争对手在宣传自家的快传方案的时候，都在以 AirDrop 作为参考，却说不清 AirDrop 到底是什么。可能从外表看起来 ，AirDrop 就是一个基于蓝牙和 WiFi 的协议，甚至有人觉得 AirDrop 不过是苹果对 WiFi Direct 的一种应用实现。但是在教科书级别体验的背后，则是更为复杂的协议设计。直到一所德国大学逆向工程后，我们才有了对 AirDrop 更深入的认识。他们把结果以论文和参考实现的形式公开了出来。在解读这篇论文之前，需要简单的科普下3种技术的相关背景知识。首先就是以太网，通俗的说法就是双绞线的有线网络。最早计算机通过集线器互相通信，但是这种模式一个时刻只有一台设备能传输，本质上分类属于广播。如果2个设备同时发送，就会发生冲突，所以就制定了一套载波侦听多路访问冲突检测机制。这个机制名称就够长了，所以就不进一步解释。总归集线器这玩意儿通信效率很低，人们就因此发明了网条隔离冲突。网条后来就形成了现在的交换机。交换机通过学习可以了解物理地质和端口的对应关系，所以就形成了单波。在解决有线网络的传输之后，我们就用无线接入点让 WiFi 设备能接入原来的有线网络中。我们可以简单的认为，一台无线路由器就是由交换机、路由器、无线接入点3块组成。但是无线接入点的形式并不能满足全部的需求，现实中我们需要让诸如手机、相机直接相连。于是 WiFi Direct 这种形式诞生了。但是说它是形式而不是技术，是因为 WiFi Direct 本质上就是让一台设备成为群组组长，也就是热点。就比如让手机连接相机的热点，就可以实现图片的传输功能，包括在 iOS 上也支持这个功能。但是为了安全性，就需要设置密码，这个时候通常就是用二维码或者 NFC 来交换密码信息，当然也可以手工输入。虽然很多厂商的互传都是通过 WiFi Direct 的模式来实现的，但首先 WiFi Direct 并不是真正的 P2P。多设备组网的时候 Group Owner 就是绝对的中心，如果这个中心离开3个设备，那么这个网络就会解散。且各个互传安全性设计都不同，特别要注意安全性不仅仅代表加密，还包括身份验证。总的来说 WiFi Direct 本质和普通的热点并无区别，均属于 BSS， 最大的标志就是设备之间需要通过接入点中转。而刚才谈到 Group Owner 的问题，如果要实现 Full Match 的互传网络， IBSS 模式就是一个选择。IBSS 模式就是一个让厂家自由发挥的模式，你可以用它实现无人机的编组，也可以做文件互传。但是互传在 WiFi Direct 至少是一个普通网络，而 IBSS 则是一个干净的白纸，厂商需要做更多的物理和电路协议层设计。听到这里，你大概已经了解了 AirDrop 和其他互传本质的不同，也意识到了这项背后需要的复杂协议设计。讲完 WiFi 的部分之后，我们来谈谈蓝牙。蓝牙其中的低功耗标准通常被用于室内定位或者设备发现，像苹果的 AirTag 和 Find My 就是这项技术的应用，一颗纽扣电池就能维持1年的电量。最后要谈的就是多波 DNS， 在苹果生态叫做 Bonjour。你可以把这样协议理解成发现网上邻居，比如打印机、文件共享、媒体缓存、投屏等服务。听到这里，你大概就能意识到 Bonjour 搭配 WiFi 就可以实现类似 AirDrop 的功能。但是你也可能会想起 WiFi Direct 组网的局限性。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了解互传这个功能背后的工程考量。首先就是安全性，安全性除了加密就需要身份认证，如果没有身份认证，比如张三给李四传一张图片，那么王五就可以中间人截获这张图片，乃至篡改成另外一张图片给李四。另外就是可用性，第一点就是连接性，好的体验通常代表传输快，长时间能稳定传输，还能1对多传输，传输的时候不会影响其他的网络。同时设备发现还有从点击发送到开始传输也要尽可能快。从这点看，蓝牙传输之所以被抛弃，就是因为速度太慢，体验太差，在今天还会影响到耳机的工作。另外就是功耗的控制，如果长期开着 WiFi Direct 就会影响续航。最后就是兼容性， WiFi Direct 之所以这么多年没有成为快传的代名词，其中之一就是它根本就不是快传。就算一堆快传标准都是基于 Direct， 那还是等于没有标准。为了解决这一揽子问题， Apple 在 WLAN 的 IBSS 基础上研发出了 AWDL 苹果无线直连层。
我们以 AirDrop 为例，讲解背后的每一个过程。当你点下分享后，蓝牙就会持续发送一个带有联系人摘要信息的广播。当其他人开启的是所有人模式，或者是仅限联系人，且他认出了你的身份，那么你们的设备之间的 ALDL 就会开始同步，这个机制就避免了 WiFi 持续活跃，降低耗电。而且你仔细的话就可以注意到 AWDL 的同步过程可以建立在点击发送前，这样就可以减少不必要的等待时间。与此同时 Bonjour 服务可以知道 ALDL 上有哪些设备，以及它们的设备类型、用户名、IP 地址，以 DNS 的记录形式保存。随后接收者会在 AWDL 上建立一个 HTTPS 连接，发送自己的信息，发送者会返回自己的信息。如果连接证书有效，后续信息也能印证身份，接收者会带着一张联系人照片出现在发送者的界面。发送者点击发送后，会再次建立一个 TLS 连接，接收方会再次询问发送者的信息，包括图片的缩略图。如果接收者和发送者设备都属于同一个 ID， 那么就会默认接受，否则就需要接收者放行。接收者同意后，就会开始传输，传输完毕后就会断开连接，结束整个过程。而刚才只是 AirDrop 的大体流程， AWDL 有着一个非常复杂的同步和选取机制。每个网络都有一个主节点控制发送窗口和跳频规则，同步的原因是为了统一发送窗口，跳频是考虑到频段干扰和每个地区无线电政策。同时选取机制会考虑到软硬件版本作为指标，通过让最新一代设备成为频率管理主节点，这样就可以保证新设备可以用新特性，也能兼容旧设备。之所以需要主节点和同步，就是因为这是一个互联的网络，为了避免 CDMA 式的低效率争夺，因为冲突和不同步会产生传输错误，还需要设备不停监听，浪费电能。选择了主节点统一跳频路径和分配可用传输窗口的形式，可以提升带宽利用率并降低耗电。在右图可以看到 AirDrop 和普通 AP 模式同时传输，两者之间可以相互协调，最大化吞吐。更重要的是，最早手机只有1:1的连接能力，现实中就会出现连 Wi-Fi Direct 就上不了网的情况，而 AWDL 就解决了这一点问题。另外 AirDrop 解决了身份认证的问题，通过 PKIC 的机制，未认证的身份只会显示设备名，而认证身份会显示联系人名和头像。同时延长窗口机制可以允许 WiFi 休眠，或者是更多活跃，提升信道利用率。这就是刚才论文里的主要内容。他们除了逆向 macOS 的 AWDL 之外，还在 Linux 做了一套以供验证。除了黑苹果搭配白果无线网卡之外，你也可以使用树莓派搭配支持混杂模式和真插入的 USB 网卡，运行他们编写的 OWL 和 OpenDrop， 实现类似 AWDL 加 AirDrop 的功能。而 AWDL 除了服务 AirDrop 之外，还会用在 AirPlay、Watch 解锁 Mac 跨设备剪切板上。他们的新项目还实现了开源版的 AirTag 和 WiFi 密码隔空分享。聊了这么多，可能还是要谈一下为什么其他厂商没有办法做到 AirDrop 级别的快传。首先是安全性，别的厂家就算有联盟，也不一定会有统一的身份认证，你更不可能让这些厂家去接 Apple 的跟 CA。在可用性上，其他厂家快传的发展很大程度上离不开2×2独立 STA 模式的普及，而 Apple 的 AirDrop 也离不开 iPad 和 Mac 的壮大，从而有足够动力和话语权去定制特殊的固件和硬件。同理，只有其他厂家涉足平板和笔记本之后，才有能力打通生态，满足用户的需求。把体验放到细节，点击发送零等待就开始高速传输，也能让你分清联系人，避免错传。AirDrop 从一开始就是软硬件结合服务体验的代表，经过使用检验才会被主流接受。即便很多厂家会吹捧诸如 WiFi 6E、5G 这样的概念，但是回归实用，可能真的不如 AirDrop 实在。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相关论文和项目链接会放在评论区。如果你还有疑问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觉得有帮助不妨点个赞。